弟兄姐妹们，早上好！很高兴在这里，我们一起可以来灵修活泼的生命。今天我们要看的经文是《创世纪》37章12至24节。那我们在开始之前，我们先做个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赞美你，谢谢你早上，呼唤我们来到你的面前，让我们可以来读你的话语，让我们在你的话语里面可以享受与你的关系。主啊，谢谢你早上，你用你的灵粮来喂养我们，让我们可以早上清晨来到你的面前，来领受你的玛拿，得着天上属灵的粮食，让我们的灵里面可以得饱足。谢谢阿爸天父，求你用你的话语光照我们，让我们在你的话语里面得着力量，引领我们这一天的道路。你走在我们的前面，我们愿意来紧紧跟从你，顺服在你的话语里面。感谢赞美你，以上祷告奉主耶稣的名，阿门。今天的经文是在创世纪37章12至24节。约瑟的哥哥们往示剑去放他们父亲的羊。以色列对约瑟说：“你哥哥们不是在示剑放羊吗？你来，我要打发你往他们那里去。”约瑟说：“我在这里。”以色列说：“你去看看你哥哥们平安不平安，群羊平安不平安，就回来报信给我。”于是打发他出希伯伦谷，他就往示剑去了。有人遇见他在田野走迷了路，就问他说：“你找什么？”他说：“我找我的哥哥们，求你告诉我他们在何处放羊。”那人说：“他们已经走了。”我听见他们说要往多他去，多贪去。约瑟就去追赶他哥哥们，遇见他们在多贪，他们远远的看见他，趁他还没有走到跟前，大家就同谋要害死他，彼此说：“你看，那做梦的人来了，来吧，我们将他杀了，扔在一个坑里，就说有恶兽把他吃了。”我们且看他的梦将来怎么样。流便听见了，要救他脱离他们的手，说：“我们不可害他的性命，又说不可流他的血，可以把他扔在这野地的坑里，不可下手害他。”流便的意思是要救他脱离他们的手，把他归还他的父亲。约瑟到了他哥哥们那里，他们就剥了他的外衣。就是他穿的那件彩衣，把他扔在坑里，那坑是空的，里头没有水。昨天的经文我们看到的是37章1至11节，在这里我们看到，描述了约瑟被卖到埃及的根本的原因是什么？我们可以看到，原因就是他的哥哥们厌恶和嫉妒他，因为他很天真。他喜欢在爸爸面前告状，告哥哥的状，告诉爸爸哥哥所行的恶行，并且雅各偏爱他，而且他做了2个奇异的梦。我们可以看到这些好像都是原因，但我们知道真正的原因则是神的介入，神要通过雅各来通过这个。约瑟被卖到埃及地去实现对亚伯拉罕的预言，他的后裔要寄居别人的地，需要把雅各家族领进埃及。因此，作为计划的第一步，约瑟被卖到了埃及。那我们今天的经文是从12节到24节，在这里我们就看到这个，被害的过程，约瑟被害的过程。在12至17节这里，当爸爸看到这些哥哥们他们去示剑放羊还没有回来的时候，爸爸开始担心，因为他们曾经在示剑杀死了很多人，在屠了一个城，在那里，他们惹过祸，所以父亲很担心他们在那里受害，就呼召约瑟去那里看看。去寻找他的哥哥，看看他们的群羊和哥哥们是否平安。我们看到约瑟
非常的顺服。在这里，我们看到了约瑟的品性，他顺服父亲，并且有个愿意担当的使命和责任感，并且我们也看到他是爱他的哥哥们，因为从希伯伦谷去到示剑要走很长的路，要走几天的路程，但是约瑟并没有害怕这样的艰辛，路途的艰辛。在15节，我们看到他在田野迷了路。当时的牧民为了寻找草和水，需要到处移动牧放的羊群。约瑟不知道兄长们早已离开了示剑，因此只能在田野徘徊。那就有人跟着17节，就有人告诉约瑟，他的哥哥们已经离开了示剑，去了多滩。他就追赶他的哥哥们，去到多滩。年少的约瑟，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到年少的约瑟，他真的是不辞劳苦。虽然哥哥们记恨他，不喜欢他，但他还是冒着在旷野上面的危险去寻找他的哥哥。到18节，我们在这里看到一个很难过的一幕，就是虽然约瑟这样子千辛万苦地来寻找哥哥，但哥哥们在远处看到的时候，就大家同谋要害死他，在这个场面，让我重新想到约瑟的兄长们在底拿事件中也同样显露过他们的诡诈和残忍，他们的谎言，他们的欺骗，他们再次与恶同谋，他们再次去行使诡计、诡诈的心。在这里，让我们觉得很难过，就是他们这次的对象并不是敌人，而是他自己的兄弟约瑟。在19节这里，他们说"那做梦的人"这句话其实带有嘲弄、轻视和憎恨的意思。我们可以看到，在这句话就可以看到哥哥们讨厌约瑟，并起意谋害他。在20节，我们在这里看到，且看他的梦将来怎么样。哥哥们很想用他们的计谋让约瑟的梦泡汤。兄长们定出的计谋，我们知道是徒然，是虚妄的计谋，因为使约瑟做梦的是神，人无法拦阻神的计划。有时候，神也会使用愚妄的人的邪恶行径，来成就神的计划和旨意。我们在21节到22节这里，我们看到这个时候神出手了，神去阻止了这个他们的计谋继续发生，就是阻止了他们去谋杀约瑟。是他通过感动流便，流便是雅各的大儿子，是长子。这个时候，他提议说："不要加害于约瑟，只不要不可流他的血。"我们看到这个时候，流便他担当了这个长子的责任和角色，他劝说他的兄弟们不要流兄弟的血，所以他给了一个建议，就是把他丢到坑里就好了。在23节这里。这里再次说到彩衣，约瑟的这件衣服原本是父亲表达爱的记号，也是父亲爱的凭证，却成为了他的兄弟们嫉妒和愤怒的导火线。在24节，他们把他扔到了坑里，在这个坑，巴勒斯坦地区的水源非常的珍贵，有很多用作积蓄雨水而挖的大坑，他们就这样的把约瑟的丢到了坑里面。今天的经文让我想起了创世纪的第一桩杀人案，就是人类起初的第一桩杀人案，就是该隐杀了他的兄弟亚伯。在这里再次出现兄弟，杀兄弟的事件。
在约翰一书三章十一至十六节，我们应当彼此相爱，这就是你们从起初所听见的命令。不可像该隐，他是属那恶者，杀了他的兄弟。为什么杀他呢？因自己的行为是恶的，兄弟的行为是善的。弟兄们，世人若恨你们，不要以为稀奇。我们因为爱弟兄，就晓得已经出死入生了。没有爱心的人住在死中，凡恨他弟兄的，就是杀人。你们晓得，凡杀人的，没有永生存在他里面。主为我们舍命，我们从此就知道何为爱，我们也当为弟兄舍命。在这里，这段经文我们就看到神提醒我们，不要像该隐，不要起恶心，去杀兄弟。我们看到记恨带来的可怕的后果，记恨真的是在人的心中这样子的罪，当我们不及时去制止的时候，它就会变成行为，变成杀人的行为。但我们感谢神，神知道人的心思意念，神阻止了这一场的惨案的发生，同时神使用这个哥哥们的计谋，成就了神美好的计划和旨意。也愿我们有耶稣基督的心肠，我们愿意有一颗爱弟兄的心，为弟兄舍命。弟兄姐妹们，你们今天心中有怨恨吗？心中有嫉妒吗？心中有比较吗？是跟你的弟兄姐妹，还是跟你的同事亲人？求神来鉴察我们的心。亲爱的阿爸天父，主啊，真的求你来亲自来鉴察我们的心，让我们的心思意念都在你的手中，都显露在你的手中，让我们隐而未现的罪都显露无疑。主啊，就求你来清洁我们的心，拿走我们的怨恨，拿走我们的嫉妒，拿走我们的比较，让我们学习用耶稣基督的爱来爱我们的弟兄，爱我们的姐妹，爱我们的邻舍，爱我们的亲人。主啊，求你帮助我们洁净我们的心，赐下耶稣基督的心肠，爱人的心，彼此相爱的心。谢谢阿爸天父，感谢赞美你。以上祷告奉主耶稣的名，阿们。谢谢大家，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再见。